前一阵啊，一寡越南店啊的猪肉制品检出非洲猪瘟病毒，政府即马也开始稽查咯。不过，立委表示讲，伫咧网络顶头也是会当找到一寡越南肉干，恐惊会造成非洲猪瘟防疫工拍。行政院长苏贞昌3日到台北港视察会务通关的流程，嘛伫现场听有关防范非洲猪瘟的简报。但是有立委讲，伫网络平台看到业者伫咧卖越南肉干。电商平台还有贸易商，其实公开贩卖来自越南的牛肉干。评论区显示，其实从今年1月就有开始购买的评价，所以其实这个相关上架的时间已经超过8个月，甚至更久。柯新苑表示，虽然业者写肉干产地伫咧台湾，但是恐惊会有前一阵仔捌发现的肉品违法滥产的问题，加做非洲猪瘟的破口。它的这个注明是写越南牛肉干，但是又标示产地是在台湾，我们不禁怀疑，那它是肉品的半成品进来，在台湾再加工分装吗？还是实际在台湾生产？还是整包的这个肉品直接从越南走私，还是夹带进来？只要有可能走私或有可能有涉及回头族文的肉制品，我们都不放过。每天有委托专人来搜寻电商平台，如果有搜寻到一些样品的话，或者是说特别的产品，就会通知被查到的这些电商平台，请他们下架，然后呢，再请电商平台提供卖家的资讯，后续的做这个查的动作。风检局表示，已经有掌握立委讲的贸易商，调查发现，因的产品肉品标示是合法的澳洲、加纽西兰的牛肉。另外一间电商平台的产品，因为资讯不清楚，已经请平台落架。记者郭宝根、陈派文台北报道。